火车进站，乘客和站务人员都将口罩戴好戴满，全面防疫。不过，现在却经传有名台铁车长接获通知，要进行居家隔离。这个列车长已经居家隔离，那所有他的足迹啊也调查好，所以对于有接触的台铁的员工啊，已经展开自主健康管理。那列车也调回消毒。 不桃园内感染不到3周就新增了15例的本土确诊者，现在连台铁也沦陷。一名台铁女车长23号前往桃园某医院就医，但这家医院刚好就是案882出院后2度就医的确诊医院。27号凌晨，列车长接获了隔离通知，工作地点也全面进行消毒。那这位车长，目前的身体状况良好，没有任何的症状，100多位同仁，我们全数列为。 健康管理的一个人数。不过现在正值民众搭车返乡时间，现在却传出了列车长居家隔离，台铁也马上寄出了疏运的因应措施，以这个对号座啊来提供服务。那饮食的方面啊会限制。 农历新年即将到来，本该是一家团圆的好日子，不过疫情这把火持续延烧，这回还烧到了大众运输工具台铁，恐怕这年关难过，全民都得拉高警觉。记者刘志展、朱定荣、赵佩宇桃园采访报道。